看到某个人睡觉有打呼，就代表他一定睡得很熟，睡得很沉。可是其实呢，他在睡眠的时候，如果那个鼾声真的非常大，有些真的就是会大到可能还会很像在开车啊，对不对？在赛车，然后他如果突然没有呼吸声，你可能还会觉得，他怎么了？对，其实这一类的人，我们真的要特别的小心，因为其实你在睡眠过程发生这种就是比较明显的打呼的时候，其实睡眠品质是不好的，因为他没有办法得到一个完整充分的睡眠。因为当我们人要完整的睡眠的时候，我们的一个脑部的一些代谢废物才有办法就是把它代谢掉。可是当你是因为呼吸去影响到自己睡眠的时候，其实他即便我们看到都会觉得，那你应该睡得很好，睡得很熟，但其实他的状态是不好。所以这一类的人，你仔细看他会牵扯到就是早上起来会觉得，我昨天睡很久，怎么我还是很累？对，就会牵扯到前面可能有一种就是看起来很像那种类似睡症的一个状况。所以如果说你觉得睡起来还是很累，然后自己睡觉可能周遭的人有发现说，你睡眠是有打呼的，这种就会建议大家可能真的要去胸腔内科去检查，去看自己有没有这一类的一个，还是睡眠科，有些是胸腔内科，有些是睡眠科，加一科也可以。加一科。睡眠呼吸中止症，你现在是在打广告吗？